个案本身的医疗情况其实大家并不清楚因为是新闻上提嘛他是泳池的泳客然后不过我记得因为我们不在该县，这是苗栗县如果没记错的话。不过基本上好像也有提到说，当时的现场人员其实觉得他好像并不是完全的，就是没有生命真相的那个情况，所以他们基本上还是有评估，类似像复苏姿势、呼吸道，好像有先做这些东西。这些事情其实一并叫做急救处置了可能后来说不定在19到达之前情况又更有其他的变化，所以就看新闻比较快。那现场其实每1分钟或每2分钟的差异，可能不是那么单纯可以这样讨论。另外，我再回溯刚刚的，就是科长其实提到的在那个场所的部分，其实简单来看，就是教育训练里面，因为管理人如果不知道什么是基本的 CPR 跟 AED， 可是他会去这个器材的管理，在基本的这种教育结构里面好像怪怪的，所以他其实并不是为了要管理人会去 CPR， 而是因为他要管理这个机器，至少什么叫 AED 做什么使用，那个是一个连续性的课程。我记得我们设计的来由是因为这样子。老师还是主任可以吗？我再补充2点一下。第一点是说，其实以现在学校来说，它其实就法条来看的话，它会直觉的认定说这个管理人他是有一定的责任的。那其实像现在各大学，它其实是24小时开放。它并没有说晚上会限制游客来打球干嘛都没有限制，所以说今天晚上我们的系馆会关门，但是关门的时候，你的游客就拿不到 AED， 但是他这时候会不会说你管理人你必须要有权责变通的方法？目前来说，我们的馆舍的 AED 有一部分是放在外面，他就是管理人，他的心比较大一点，他不怕被偷。那另外有一半的管理人是其实把它放在房子里面。下班5点的时候，门是关起来，你要门禁卡才拿得到。所以说，其实那一句话写在那边的时候，会让人家误以为，或者说管理人误以为说他有那个救人的义务跟责任在里面。相对的，未来我在推动 AED 的布点的时候，就会受到阻碍。他说我不要这一台 AED， 你放在那个公共警卫亭那边，你不要放在我馆舍里面，我馆舍没有这个人来当这个 AED 的管理人员。那以上是我们这边所遇到的一些问题。那谢谢。那第6条其实第7条就在解释管理人员要做什么了。那就是我只能说，因为大部分的有些机关真的会以为，如果说会有这样的误认不过我们还再次强调，公共场所设置 AED 就是为公众人物使用。如果你把 AED 的那个仿单去买任何东西买个电风扇、买个电视机，甚至买个遥控器，它是不是都有个说明书？AED 也有，它给谁用？给一般民众用，所以你可以去买得到。如果它是一个医疗器材，或是只有谁能用的话，它不会那么的就可以这样子直接购买了不过这一段的磨合期，可能我们也要花一点时间。那未来如果有类似这样，我们再试着看看必要，我们会在一个函文给各个的设置机关提醒他，管理人员他是在管理这样的一个物品，让它维持它的基本功能，但是使用上人人都有责任，人人都可以用。这样子看会不会比较能 release 一下我们管理人员的那个压力？各位好，我是中国医药大学钟佑廷医师。我想就这个议题，今天可能我们要思考的是，PAD 的设置基本上它是要去治疗就是它要治疗可治疗的死亡，所以说。今天各位会有这个疑虑说今天把这些救人的器材放到我家的时候，我可能也会承担相关的法律责任。可是这个今天提出来很好，应该大家包括说政府要去协助这一块的一个事宜让大家比较不会担心，因为这个当然一定刚开始就像科长讲的，会有磨合期，一定会有一些争议。可是这个争议恐怕还是系统性的问题。所以说，如果说能够借由这些案例让大家知道说 AED 它可以在这种猝死患者来做急救，包括说设置单位的主管，他可以知道说这个不是我摆在我家就好了，我应该要把这个教育再更普及，让我们的同仁真正事实上真正会拿到这个机器还是这个单位的人比较多啦，能够真正把这个 PAD
付诸于实际哦，不是只是说我们吧，就像刚刚我们很多专家都讲，我们不是在冲量，我们实际在用 AED 来救人。所以说呢，其实我在看，包括那个溺水的个案，它只是凸显出我们真的哦，不是只是把 AED 摆在我们的单位而已，我们要落实教育训练，让大家都会用，而且愿意用，也敢用这个机器来救人。可是也各设置单位不能够因为这样，然后就把这个救人的机器把它丢掉。这个其实是不太对的。当然，我建议，包括我们的政府也能够在这方面来试，让民众哦，一旦有这些争议的，能够帮忙我们的单位来哦化解这些的疑虑。我想这样可能是一个比较好的做法。